一生痴绝处，无梦到徽州。黄山院藏徽州酒店将徽州文化藏进了院子里，徽派建筑和园林艺术巧妙结合，一砖一瓦都尽显韵味。望湖而居，湖中还有一个八角亭，穿梭其中宛若行走在一幅清淡素雅的江南水墨画里。房间宽敞明亮，温馨的氛围让客人被舒适感包裹。我们这次住的房间还有大露台，开眼便能邂逅这山水美景。金山书院古色古香，清幽淡雅，在这里喝茶阅读，感受修身养性的慢时光，在这里欣赏美丽的山水风光，品味独特的古典韵味，找一份自在和洒脱。风光无限的新式徽派山水尽在院藏徽州。不凡旅行，带你一起看世界。